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今天给小孩子买的一个风扇到了，现在来开箱看一下。志向，干什么？你风扇到啊，你出来看一下。就是这个风扇，现在开箱看一下怎么样？现在看一下里面有哪些东西。这里有剪刀，用剪刀剪。我不动手，我看你个人能不能把它装起来。可以。我看这本书的话。所有的配件都在这里了。这个是绞盘、立地杆，这个是主机、枫叶、后网、前网、说明书、遥控器都在这里。现在把它组装起来。你看着，我教你组装。来，现在开始组装。先把这个立地杆装在这个绞盘上面，来帮我扶着。这里有个锁紧螺丝。立地杆和绞盘就装好了，放在地上。现在装这个。装这个电机的主体，再装这个后网。你看这个后网是这样装，前面有两个固定的，对着这两个固定孔，后网装上来。后网锁紧。你把这个扇叶装起来。你看这里有个插，这里有个凹槽，这个凹槽对准这个，转一下，然后把那个扇叶锁紧螺丝上好。这个是反丝，反着扭就好了。再上那个前网。你要看一下这个里面呢，它有个挂的，你把这个要挂在这个上面。好了，锁紧了。好，现在来试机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这个风扇已经组装好了，看着还比较时尚。这就是这个风扇配的遥控器，看上去这个遥控器比较单薄。现在来开电源，这个是静音的这个风速。声音还比较小。现在来调一下风速，这个一共有7档。这个是1档风，2档、3档、4档、5档、6档、7档。这个风速还是比较的大。看一下摇头这个功能，摇头，这个可以预约定时9个小时。静音，
179买的，还可以，风速也比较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